到了广州，千万不要搭理这些扛行李的志愿者，这些脚夫看似单纯质朴，但实际上却是当地最凶狠的黑帮成员。而照片中这个桀骜不驯的男人，正是这些志愿者的头目周广龙。他一手建立了广州帮，凭借一己之力把当地搞得鸡犬不宁，甚至连乔四都不是他的对手。那么这个周广龙真的有传说中的那么厉害吗？上世纪90年代，各地开始涌现出各种各样的毒瘤，他们占山为王，强取民脂民膏，把百姓的生活搞得一团糟。比如独霸东北的土皇帝乔四、刘勇，横行山西多年的李满林，而今天要讲的周广龙就是发迹于广州火车站一带的黑老大。他原本是黑龙江人，成年后他走南闯北来到了广州这座城市。当时广州的工厂如雨后春笋般涌现，吸引了异地他乡的打工仔前来窥探商机。他们大多提着大包小包，乘坐着火车来到广州。这样的景象在周广龙看来就是能挣钱吃饭的好机会。这时候的他还只是一个勤恳踏实的脚夫，他力气大，不怕吃苦，一天能拉很多趟。虽然这样的工作风吹日晒，居无定所，但对于周广龙来说，能吃饱饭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但很快他健康的思想马上就被活生生的现实所扭曲。某天他和往常一样在广州火车站拉客，这天需要拉包的客人很多，周广龙也度过了最丰收的一天。完成工作后，他花了5毛钱买了瓶冰镇汽水，坐在长椅上数钱。数着数着，他注意到身后仿佛靠近来了一个黑影，还没等他抬头看过去，那个黑影一把夺走了他手中的钱。本来周广龙以为这只是一场流氓行为，但眼前的这个人没有跑掉，而是变本加厉地向他索要额外费用，如果不给的话，以后就不能在这里拉客。看着男人手中的棍棒，周广龙放弃了抵抗，他乖乖地从口袋掏出了一沓纸币给了对面的人。就这样，周广龙辛辛苦苦干了3天的收银全部进了别人的口袋。这件事过后，周广龙每天吃不香睡不好，也没有心思继续去拉客了。如果以后还会遇到这样的人，那以后还怎么继续赚钱呢？一想到这儿，周广龙就愤怒不已。于是他找到了和他有同样遭遇的脚夫，并和他们和解，给那些人一个教训。为了完成这个计划，周广龙可谓是煞费苦心。他把自己伪装成诱饵，以猎物的形式出现在广场中。几个小时后，那群人果然朝他走了过来。周广龙装作一副害怕的样子，说要认他们做大哥。两个无赖听后洋洋得意。就在这时，周广龙朝着身后的同伙们使了个眼色，三个壮汉齐刷上阵，一把将两个无赖按倒在地。随后周广龙便把这几天的怒火全部发泄了出来，要回了那天被坑走的钱，并对地上的两人警告，以后不允许他们出现在这里。几天后，那两人果真没有出现在周广龙的眼前。虽然麻烦被解决了，但却让周广龙产生了走捷径的想法。他认为只要人手够，下手狠，根本就不需要用苦力来维持生计。有了这个想法后，周广龙就彻底回不了头了。他再次找到了那些被欺负过的脚夫，想要齐心协力挣大钱。刚开始这些人并不愿意，但在周广龙天花乱坠的劝说下，这些人才终于答应试试水。为了达成目的，周广龙购买了很多防身的家伙，以便在危险的时候使用。有了这些准备后，周广龙就开始了疯狂的操作。他带头在广场拉客，并把价格降到了最低价。可等到了目的地后，周广龙又狮子大开口，把原先的价格提高了10几倍。如果对方不同意，他就会用拳头来解决问题。第一单成功后，周广龙就彻底走不出来了。他日复一日地重复着操作，还吸引了不少人的加入。有了小团体之后，周广龙更加肆无忌惮。但随着生意的兴起，当地开始出现了其他的团伙，他们也和周广龙一样对乘客下了手。同行多了，周广龙的生意就不好做了。他们经常为了抢占地盘而大打出手，为了争夺客源闹得头破血流。为了在这中间占有一席之地，周广龙也开始了全方位的蜕变。他自称是广州的土皇帝，建立了让人闻风丧胆的广州帮。他不断招兵买马，扩充队伍，甚至带着自己的团队和其他同行展开火拼。这些行动让周广龙产生了无比自豪的成就感。他认为自己就像电视中的古惑仔那样手眼通天。这时候的他已经不再满足于蝇头小利，他开始把目光放到了火车站附近的商铺中。他们挨家挨户地上门讨要安保费，一张口就是好几万块。如果碰到不同意的，他们就会把对方的店强行破坏掉。当时有一个姓王的老板在火车站附近开了一家五金店，
店铺开张还没一个月，就遭到了周广龙的问候。周广龙张口就要20000，王某表示自家店刚开张，根本拿不出来那么多。结果周广龙不仅不听解释，反而还觉得王某是在搪塞他。周广龙表示，在这一片开店都得在他这里报道，不孝敬他，以后就别想在这里开张。王某担心周广龙真的来找事，于是他直接关了半个月的店。他以为半个月后周广龙就会放弃，但没想到他回来后的第二天就遭到了周广龙一伙人的报复。他被带到了一个偏僻的荒地，遭受了这辈子都无法想象的噩梦。事后他才清醒过来，周广龙这个人为了钱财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。为了保住身家性命，他不得不向亲戚朋友东拼西凑了20000交了上去。此时的周广龙已经发展成令当地人闻风丧胆的存在，很多想做生意的商铺都不敢把店开在火车站附近，生怕碰到周广龙这伙人。这样的环境更加助长了周广龙的嚣张气焰，他每次出门身后必定跟着20-30个小弟，他们在街上耀武扬威，他们吃饭不给钱，看电影不买票，走到哪儿都要求别人来孝敬他们。然而你以为周广龙的罪恶到此就结束了吗？接下来他展开了更加疯狂的行径。他用积累的不义之财开了一家货运公司，打算把手伸进货运市场之中。当然他开公司并不打算老实经营，而是通过其他卑鄙的方法。他开始打压竞争对手，故意给对方制造事端，给客户营造出不专业的样子。当时有一家老牌货运公司生意十分火爆，几乎占据了当地货运业务的一大半。周广龙对此十分忌惮，他想让自己的公司成为当地的龙头。为了超越对方，他又开始了他阴险狡诈的计划。他派手下进到对方的公司里做文职，专门负责统计客户的订单和物流信息。手下获得大客户信息后，转头就把信息汇报给了周广龙。周广龙得知后，立马安排打手提前埋伏在货车的必经之路上。待货车出现后，周广龙的手下将其截住，把车开到了荒无人烟的地方，甚至把里面的货物毁坏了一大半。靠着这样卑鄙的方法，周广龙屡试不爽，只要对方有大的订单，周广龙就会使出这一招。时间长了，客户都不敢把自家货物交给这家公司处理。关键时刻，周广龙把自家的价格大大降低，并放出承诺，有任何破损和丢失都会付双倍的赔偿。此言一出，立马吸引了很多客户。后来周广龙的公司真的如愿成为了当地的龙头，可即使是这样也依然没让他感到满足。为了扩大商业版图，他甚至瞄上了其他公司的股份。当时周广龙看中了一家花卉市场的运送生意，为了得到他家的股份，周广龙带着一大帮小弟冲到了对方的公司，开门见山地表示自己要占据对方的股份。听完这话，公司经理都懵了，没想到这世界上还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经理也不是吃素的，他当即拒绝了周广龙的无理要求，并警告周广龙警车已经快到楼下了，如果再不离开就等着去吃花生米。无奈之下，周广龙只得离开了现场。虽然这个计划没有成功，但他并没有打算放弃。为了出口恶气，周广龙再次萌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让手下准备了一些硫酸，并埋伏在老板回家的必经之路上，待对方现身后就泼了上去，随后消失在了大马路上。这个老板不傻，他知道肯定是周广龙所为，他早就听闻周广龙的凶狠，但没想到能凶狠到这个地步。他害怕泼硫酸只是一个开胃菜，可能后面还会有更可怕的。无奈之下，他不得不同意了对方的无理要求。能够独霸广州多年，周广龙这个人到底有多狠？最终他又是什么样的结局呢？1999年，周广龙打听到刘某、沈某夫妇经营的业务非常庞大，也想分一杯羹。于是他先是向对方提出想要合作的想法，将夫妇俩约到一家饭店商讨。等菜上齐后，周广龙立马将服务员打发了出去，并开门见山地表示自己想成为公司最大的股东，并掌握这一片的货运业务。刘某、沈某拒绝了周广龙的提议，觉得这简直就是天方夜谭。说完后，周广龙装出一副云淡风轻的样子，提议吃完饭后亲自送他们一程。单纯的夫妇并没有想太多，直接坐上了周广龙的车，只是他们不知道车后排还坐着两个人。沈某刚坐下去，就感到背部传来一阵尖锐的疼痛感，随后刘某也遭遇到了同样的过程。最后沈某、刘某不得不答应周广龙的要求，让他当上了股东。掌控了货运业务后，周广龙竟然安分守己了一段时间，他开始花重金来享受生活，
他疯狂购买豪车，又在黄金地段买了好几处的房产，成天跟小弟们出入各种高端场所。此时的他觉得自己就像个土皇帝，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。正当周广龙为自己的行为沾沾自喜时，他的末路已经悄然来临。由于周广龙太过嚣张，已经造成了极为严重的影响。最后在所有人的努力下，终于让他覆灭。覆灭后，群众们拍手叫好，特别是那些被周广龙压在身下的人，他们无不欢庆着这个天大的好消息。笼罩在他们头上的阴谋终于散走了。谁都想不到，这样一个十恶不赦的恶魔，竟然是贫苦出身的孩子。小时候的他经常吃了上顿没下顿，他家里兄弟姐妹众多，为了替父母分担重任，不得不从学校离开，挤进了社会之中。按理说，这样的孩子应该会吃苦耐劳，不会步入阴暗之道，但他就是无法在利益面前控制好思想。周广龙用他的一生告诉我们，不要被眼前的利益驱使，更不能为了理想走捷径，否则将会是一场无法挽回的噩梦。关于本期视频已经讲完，不知你作何感想呢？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